这里是江西省纪委监委官方微信，抚州市东乡区人民法院院长詹向民接受纪律审查和监察调查。抚州市东乡区人民法院院长詹向民涉嫌严重违纪违法，目前正在接受抚州市纪委市监委纪律审查和监察调查。猜谜关心一名正县级干部接受审查调查，一名副处级干部接受监察调查，四名干部失职失责被处理。江西两名市管干部被双开，江西一名省管干部接受审查调查，江西三名干部接受审查调查。